哇，长腿迷人，杨柳细腰，长发飘飘，这得是女神级别的吧？哎，没听说公司来新人啊，会不会是客户啊？哎，谁啊？你自己去看不就知道了。美女，你东西带了。你不会想说带的是你亲吧？姚晨，你搭讪的套路是不是得改一改啊？小陈，嗨，早。叶小晨怎么变这样了？我刚以为我跟 Cindy 姐说话呢。看什么呢？上班时间不用工作啊？聊什么呢？哎，程总，哎，怎么样？什么怎么样？我的作品呀。陈总早，你们干嘛呢？乔总早。走。怎么了？啊？问你怎么样？什么怎么样？哦，挺好的，不错。不过你们俩什么时候关系这么好了？我们是上下级关系，有什么好坏之分吗？我这样对他只是因为为我们公司的形象考虑。哦，有问题吗？哎，问你呢，觉得怎么样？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啊，不错，不错。嗯。啊，欣欣，工作了。好。啊，对，我要去厕所。焦总。李辉，哎，办公室。陈总，有什么事儿不能在公司说，非得来这儿啊？没什么，就是想问你一下，最近跟沈侯怎么样了？怎么会问这个？我俩是出了点小问题。其实爱情这个东西啊，如果两个人要是真的不合适的话，也不用勉强。什么意思啊？我是怕，如果你们继续这样下去的话，沈侯迟早有一天他会伤害你的。如果注定结局是这样，那还不如长痛不如短痛。我知道您一直都很关心我，您刚才说的这些道理呢，也都是为了我好。但是我有我自己的想法，我也有我自己的解决方式。我和沈侯之间就只是需要磨合，我们没有任何原则性的问题，所以我觉得您不用过于担心我们。你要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回去上班了。
那要是有呢？有什么？原则性问题。如果真的有，我会和沈侯一起努力的去把这个问题解决掉，也用不着您来操心。请。沈先生，有人找你。找我？谁啊？你等一下啊！过来坐。随便坐。这半个月，你还好吗？你过得倒是挺好的。对不起。我知道你送外卖是为了我，那天是我的错，是我说错话了，对不起。能让这事儿过去吗？我算了一下，我的工资每个月除去要还陈志远的钱，剩下的如果节约点是够咱俩的日常开销了。你的工作可以慢慢再找，但是我不希望你再做这么辛苦的工作了，可以吗？沈浩，我需要你不是因为你多能吃苦多能赚钱，是因为和你在一起的时候我非常开心，我非常快乐，我不能没有你。我一直在想，如果我们的关系再进一步的话，是不是就不会有这么多的误会了？那怎么样再进一步？你不是跟我说你想结婚吗？你是认真的吗？我其实已经把户口本拿出来了，我只是一直没告诉你。他这么优秀，你又没工作，拿什么养活他呀？我肯定会找一个很好的工作，我一定会把您还有小小照顾得好好的，你妈就绝对不会再问别人借钱了。我可以的。对不起，小小，我不能跟你结婚。不是我不想，是你现在看看我，我现在这样落魄的样子，我怎么跟你结婚？我拿什么跟你妈保证？我能给你幸福吗？我可以什么都不要。可是我要，我是个男人，我要赚钱，我要让你过上更好的生活，我让你不再开口向别的男人借钱，我要正大光明的把你带到我爸妈面前，告诉他们，我可以养活你，而不是像你现在这样，
依然这种想法，这种语气告诉我，你可以什么都不要。所以你不想结婚？我想，我太想了，可是我现在不能。我明白了，我走了。小小，对不起，你能不能再多给我一些时间？没什么好对不起的，加油！加油，加油！梁小晨，你会做饭吗？我会啊。门没锁，自己开门就好了。谢谢姐，门口有拖鞋，自己换。阿姨这几天病了，有点乱。哟，你什么糊了呀？啊，有味儿啊？嗯，我面糊了，我刚到了。我感觉我跟厨房的关系好像总是处理不好。你需要我帮你吗？这样，你先尝尝我煎的牛排。哎呀，你是要我帮你试毒吗？这500多块钱一块呢。魔女做的饭果然也是这么的魔幻呀！你自己试过吗？我专门留给你的。我看要不还是算了吧，我看你这还有什么吃的，我要找找啊。小陈来了。他还是不知道我到底想要什么。我在这段感情里，我已经很努力了，我也在拼命的为他改变。可是为什么我看不到希望？我不是不想结婚，我只是不想一无所有的跟他结婚。你明白我的？不是，我明白。你等会儿，他刚才来这儿是跟你求婚的。不是，猴子，我觉得我得说你两句啊，这事儿你不对啊，你这就有点矫情了，你知道吧？他能跟你结婚，就证明他对你是认真的，你这就叫身在福中不知福了。你知道我有多羡慕你吗？别说求婚，魏彤就是能答应跟我在一块儿。喝酒。哎呀，行了，
过去了啊。这不小陈吗？那男的是？不是猴子，这肯定是个误会，这绝对是假的。这照片，小侯，你别再污蔑小小了，我对他什么都不会变，你别再费劲了。烦不烦啊？消消气儿，消消气儿，肯定是假的啊！他不是那样人。你回来了，你没吃饭吧？我给你弄吃的去。香香，对不起，我想通了。本来我是想，等我有能力的时候，我再风风光光的娶你。可是比起未知的将来，我发现我更怕你提前被别人抢走。傻瓜，有没人和你抢？不哭，哭了就不漂亮了。香香，我们结婚吧。行业渐受风头追捧。据统计，上半年国内电子商务企业已经完成23笔融资交易，总融资规模达到3.3亿美元。而在请假了没？不会不记得下午要去干嘛吧？总融资金额达3.37亿美元。6月份，共有9家企业宣布获得风投，总规模超过1亿美元，为电子商务行业融资史上最活跃的月份。企业掀起自建物流风，物流体系已经成为限制电子商务发展的瓶颈。货不对版，难以验货后付款，已成为网络购物的致命伤。跟谁发消息呢？小这么点名啊！开会的时候就分神，小心我跟森迪姐举报。举报别人之前，先检讨一下自己。这份报告写得一塌糊涂，到我办公室来一趟。哦。喂，沈总的文件你帮我给他吗？希望我出来的时候还能再见到你们。加油，加油！老板，你的资料。好，放那吧。怎么？还有什么事儿？我下午想请个假。请假？干什么呀？我要跟沈侯去领证。怎么了？不行吗？小常，
这件事情你能不能缓一缓？为什么？有些事情我需要去确认。我结婚，你要确认？不是，你要确认什么呀？你这人怎么管闲事管得那么宽啊？反正我不管，你就算我旷工，扣我工资就行。杨有辰，你能不能就听我这一次？就这一次。不能。喂，好，那就周五下午。不行，不能来我们公司楼下，我把地址发给你。再见。你好。哎呀，我们现在该干什么呀？我也第一次来，你问我。来，排队先。你好。是不是得拿这个表啊？表在哪儿呢？行，快来，那边很简。表啊，不管，先那个证。啊，这我的。好的，去那边照相啊。好，谢谢。你好，你好。这是他的。哎，好的。这是我的。照片拍了吗？什么照片？那先去那边婚检，然后去那边拍照，好吗？好了，谢谢啊。来。谢谢。婚检。我们自愿结为夫妻。从今以后，我愿意用坚实的肩膀负担起你一生的幸福。我愿意用一生的柔情构筑起你爱情的港湾。无论环境是好是坏，生活是富贵是贫贱，身体是健康是疾病，事业是成功是失败，我们都会相互支持，所有困难一起承担，所有快乐共同分享，相濡以沫，忠贞不二，不离不弃，白头偕老，直到永远。小小，今天是我们结婚的第一天。虽然这个蛋糕有点土，有点小，那你就将就一下。等我以后自己赚了大钱，我一定给你准备一个最难忘、最浪漫的婚礼。到时候把雨神、魏头，所有人都叫上。到时候我再定制一个10米高的大蛋糕。10米高得怎么切？你是让我站在你肩上往下咔的切吗？那好像也不够啊。小小，我们真的结婚了吗？对啊。那我现在是不是应该叫你老婆啊？不行，我得练习一下。老婆，你别笑啊！我重新来。老婆，我们结婚了！我们结婚了！我现在是他的人了！我们结婚了！我们在一起了！我们结婚了！喊什么喊？结了婚赶紧回家，别在这儿吵！结婚了还不让喊？对。
笑笑，我们真的结婚了，我们以后再也不会分开了。这辈子都不分开。老婆，哥。接下来我会对对不起，我迟到了，对不起。好，没关系，坐吧，下不为例啊。接下来我会对各领域的投资项目做一下综合的评估。商业用房的供求矛盾现在是比较突出的。其实，在前几年经济过热的时候，商业用房还是比较畅销的。但是随着国家宏观调控政策的实施，这几年处于下降的趋势。但是商业用房的住房面积又不断增加，就加剧了这种供求关系的矛盾。所以我建议，我们的项目重心应该从房地产行业转向于新兴的互联网金融行业。好，就这些。你还有要补充的吗？没有，挺好的。好，那就散会吧。哎，等一下，迟到了，把东西收一下。哎。放着，我来收。哎，潘达，程总下午什么安排啊？程总，我看一下哈。下午2点，爱因斯坦咖啡厅，深思集团董事长。哦，谢谢。我知道您一直都很关心我，我和沈侯之间就只是需要磨合，我们没有任何原则性的问题，所以我有我自己的想法，我也有我自己的解决方式。那要是有呢？有什么？原则性问题。我跟沈侯要去领证，这件事情你能不能缓一缓？有些事情我需要去确认。哎，问一百问。程总，我们到了。程总，哎，老李，半个小时之后来接我。好。哎呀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程总啊，你打电话约了我好几次，说有重要的事情跟我谈，可我一直工作上太忙了，实在抽不出时间。本来应该请你去公司的，希望你不要介意这个环境。有什么事情说吧。既然侯总都这么说了，那我就开门见山了。其实我只想知道，你反对沈侯跟严有辰在一起的真实原因到底是什么？哎呦，我真的是没有想到，你约我来谈，是谈我儿子情感的问题。那也好，
我也就直接回答你，他们两个在一起不合适，门不当户不对。你觉得这理由还不够充分吗？充分，很充分，但充分到步步紧逼，不惜毁掉儿子的前途，也要拆散他们，这就不太正常了吧？你说什么呢？侯总啊，您不是无知妇孺，您白手起家建立起一个商业帝国，如果不想他们两个在一起，应该会有很多种方式可以拆散他们。但是现在您的手段太激烈，也太着急了。哎呀，我说小程总啊，你的这些话呀，倒真引起我的好奇心了。你为什么会对自己手下的一个普通员工的私事这么感兴趣呢？好，我明白了，你是在追求严小晨是吗？那我拆散他们两个，正好成全你啊。是这样的，我觉得你行事不太正常，当然也想帮助小陈，看看从别的什么方面可以让你们同意，所以委托了我一个朋友调查你们。什么？但没想到查到了一些我不该知道的事。你过分了吧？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沈侯跟严小晨是同一届的高考生，对吧？对啊，他们是同龄人，是同一届高考生，而且还同上一个大学，这有什么问题吗？仅仅只是如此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希望您不要误会，其实我来这儿的真正目的，就是希望你不要再阻止他们，让他们幸福的在一起，给他们祝福。我明白了，你今天是来当说客的是吧？而且代表严小晨一方。但是小程总，有一点你必须明白，他们俩将来走不走到一块儿，那是他们自己的事情，跟你我没有太大的关系，尤其跟你。何总，看来你还是不相信我已经知道全部了。你是在威胁我吗？当年沈侯的高考成绩根本不如严小晨，但他却能考到华大的国际贸易系，而严小晨最后却掉了档。这是为什么？这是因为你侯总找人在中间动了手脚。你不要再说了，我不说就可以当这些事情没有发生过吗？就算你说的都是真的，我现在就想知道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这么做的目的何在啊？严格意义上来讲，严小晨是破格录取的，因为他的分数和志愿没有任何问题，就算被顶了名额，查下去，学校也只会让他入学。接下来发生的事情，还让我继续说下去吗？接下来的事情，我告诉你吧。我当年托人找了招生处的老师，希望找一个人跟沈侯调换一下专业，可是不晓得怎么搞的，阴差阳错出了岔子，怎么就让严小晨调档了呢？更离谱的是，他的爸爸不依不饶，执意要找学校讨个说法，结果没想到路上出了车祸。我就是想不明白，真是造物弄人呐！为什么偏偏到现在，让严小晨跟我儿子走到了一块儿？沈侯知道当年发生的事吗？不，他不知道，他什么都不知道。我相信严小晨和他母亲是绝对不会原谅我们沈家的，所以你明白吧？为什么到现在我想尽办法就是要阻止他们两个在一起？我就怕日后万一他们生活在一起，早晚他们会知道事情的真相，那怎么办？两个人非痛苦死不可。与其那样的话，长痛不如短痛，还不如让他们现在就分开。我已经无意当中对他们家造成一次伤害，我不想让他们母女两个再受第二次折磨。
我的心情你能理解吗？我情愿做恶人，我情愿牺牲我儿子的幸福，我情愿让我儿子恨我，我都不能让他们在一起，你明白吗？您说的我都明白，但现在已经晚了。他们不会因为你的阻拦而分开，不光是您，任何人都不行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结婚了。不可能，这是不可能。看来我猜的没错，沈侯是瞒着你，跟小陈秘密登记结婚的。总而言之，现在不管是我对小陈，还是您对沈侯，我们能做的就是什么都不要说，也不要刻意阻拦，否则我能被你的行为逼着去查明真相，他们也一定可以。现在我们唯一能做的，就是把这个秘密封存下去，只要永远不让他们两个人知道，就不会有事。但愿如此吧。我已经都知道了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严小晨，你听我说。还有什么可说的？我一辈子都不会原谅你。杨晨，停一下吧。公司有规定的，中途不能停车的。对啊，师傅，你停一下吧。停一下。师傅，停一下吧。停一下吧，师傅，帮个忙，挺危险的，师傅。对呀，帮帮忙，停一下。那好吧，我等一下靠边停车吧。师傅，谢谢。就是希望能够找一个人跟沈侯调换一下专业，可是不晓得怎么搞的，阴差阳错出了岔子，怎么就让严小晨调档了呢？更离谱的是，他的爸爸不依不饶，执意要找学校讨个说法。小小，爸爸一定让你读你喜欢的学校，做你喜欢做的事儿。人死不能复生，节哀顺变吧。你们是不是搞错了呀？这不是我爸。身份你母亲已经确认过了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
绝对不是我爸，我爸没死。姑娘，你要是想哭就哭出来吧，哭出来舒服一点，啊。我为什么要哭呀？我哭，我就承认我爸死了吗？来，终点站到了啊！下车吗？下车吧。下车吧，司机也需要换班休息。就算你这个样子，躲在车里不说话，它也不会形成一道屏障，帮你来抵御外面的世界。好，既然你不想下去，那我就去跟司机商量一下，看怎么样可以让你一直待在这儿。你还没吃饭，饿了吧？我带你去吃点东西。我给老李打个电话。我求你了，别管我了，你走吧。不管怎么样，你能开口说话，我就放心多了。刚好这附近也没什么人，你要有什么想说的、想骂的，发泄出来。
别憋在心里。你既然已经全都知道了，你为什么还要继续瞒着我？我只是觉得，有的时候就算你知道真相，但不一定换回来好的结果。我只想看到你开心，不想看到你难过。他为什么偏偏选中的是我？就是因为我们家穷，没钱没地位，所以好欺负，对不对？如果不是因为他的自私，我当年根本就不会钓到，我爸根本就不会出意外。是他间接杀害了我爸，他毁了我们一家。而我现在，这可是我在一起，我跟他结婚了，多可笑！都过去了，这一切都过去了。而且当年做错事的人是侯月珍，也不是沈侯。你刚才也都听到了，沈侯他跟你一样，当年只是一个孩子，他什么都不知道。所以这件事情，你最好不要告诉他，否则的话，他会跟现在的你一样，自责跟痛苦。我们一起想想办法。你要是不想坐我的车，那我继续陪你坐公交车。你知道我要去哪儿吗？我自己我都不知道我现在到底该去哪儿。如果你现在不想回家面对沈侯，你可以先去我那里，等你状态都调整好了再回去。哎呦我去！还我！等会儿，你等会儿。打包这么多啊！你这典型薅公家羊毛，知道吗？占便宜没够。我告诉你，我可是给了钱了，而且哥们儿今天啊，特意做了2道我新学的菜。哎呦，我呸！咱们员工价等于白菜价，你还好意思说自己给钱了，还自己做了2道菜？哪道菜是你买的？哪个菜是你到菜市场自己挑的？我跟你说，你这就是羡慕嫉妒恨。怎么着？来，我给你点温暖的拥抱。你别碰我啊！你走开，你别恶心。哎呀，等。哎呀，嘿，我告诉你啊，面包会有的，爱情也会来的。你的爱情就在来的路上。我的爱情已经走远了。那你拿赛车追他呀？我车开得太猛，坏了我。你等我修好了，重振旗鼓，我就不信了。哎，拿下他！拿下他！我告诉你，咱俩现在已经不一样，你已经结婚了，你是真正的大人，我们在不一样的世界了。那你也加把劲儿啊！加什么劲儿？赶紧走吧，别撇了，一会儿菜凉了。我先给他打个电话。哎，不接你电话了，不理你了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他肯定是在忙。
我不跟你说，我走了。你走吧。慢点骑啊！回来吧。哎呀，这孩子终于长大了。队长，队长，你好，首拨打电话为854488。喂，沈红，你回来吧，我跟你爸爸有话想对你说。我现在在忙，没空。严小晨，他现在和你在一起吗？没有。
吃吧，吃饱了才有力气想事情。你要是没什么胃口的话，我再去煲一个汤。不用了。我吃。我觉得你说的对，这事儿我不能让沈后知道。他是无辜的，可是我不知道我该怎么去面对我们今后的婚姻，还有我们的家庭。我骗得了沈后，我骗不了我自己，我也骗不了我妈。我应该怎么去撒这个谎？帮着他们家去隐瞒事实真相，应该怎么做？沈后，接还是不接啊？你接吧，你告诉他你没有和我在一起。喂，小陈啊，他没有跟我在一起。好，再见。谢谢。你要一直让他这么担心下去吗？你如果一直不接他电话的话，他可能会疯的。就像上次一样，我觉得不管怎么说，至少先度过今晚吧。你听我的，先把手机开机，给他回个电话，就说你在跟客户吃饭，吃完了就回家。过去。喂，沈浩。小小，你在哪儿？我现在在外滩跟客户吃饭，刚才手机没电了，我刚充上，一会儿就回去了。好，我等你。嗯，拜拜。快吃吧，吃完了我送你下去打车。你不吃我都不敢吃的。记住啊，回去以后跟沈浩什么都别说，千万别让他知道。你别误会。沈浩，沈浩，你是程志远，我告诉你，你听我说，这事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，跟他没关系。外滩，你知不知道？我刚才给你打电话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在这儿等你了。
我多希望刚才从那儿出来的人根本就不是你。就算我跟小陈聊点私事，不想告诉你，这能说明什么呀？说明什么？志豪，跟他说点事儿。你自己看，啊，这些照片能说明什么？这是我妈之前发给我的，这些加在一块儿能说明什么？你告诉我。我以前告诉我自己，不要什么事情都相信，但是我今天亲眼看到，程志，你知不知道我跟严小晨已经结婚了？她是我老婆，我是她丈夫。这几张照片我可以解释，解释？那你倒是给我解释解释，什么叫做不能被我发现？什么叫做回去之后不要告诉我？啊？我知道小陈是你的老婆，但好像不是所有的事情都必须要告诉你吧？人都需要隐私的，有些事情知道了对大家都没好处。程志，你不要总是摆出一副比我更加了解小小的样子，你这种样子特别恶心，你知道吗？啊！山豪，还手啊！山豪，我求你，你还手啊！你敢有本事还手啊！你干嘛以前还手？对不起。让我们回家吧。有什么事儿回家说好不好？我不回去。对不起。这是你家钥匙，行，你不回去，我钱还给你。你那个家，我不会再回了。